ドライラストレーターの宇佐美です。关于那个毛毛花花，还有那个泡泡，就是这个我觉得很有趣耶，我觉得很有趣，很意外的。当知道有那个东西的当天啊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回去找那个杜基以前是有在看《飞天小女警》，后来就又回头去看了一下，发现啊，那个作图的人也太懂了吧！我现在只跟你们讲个故事哦，然后你们边听我讲，然后你们边套路那个《飞天小女警》的角色，你们看合不合适？总之呢，就是有一天，我跟阿骚还有妮娜，就是好像晚上要吃饭，这时候呢，那个可爱的维妮娜就说：“哇，我好想吃寿喜烧哦，好久没有吃寿喜烧了，那种可以一直吃肉的那种。”我就想说：“哦，好啊，因为你知道，对突击来讲啊，成全美少女的愿望，然后看到美少女的喜悦跟听到美少女开心的笑声是，令我非常开心的事情。”然后我就听到维妮娜这样讲之后，我就说：“哦，好啊。”所以就去吃。可是我就发现阿骚怎么好像不怎么在吃。然后那个时候阿骚好像讲了什么，他说我忘记那是什么，是因为没胃口还是怎样。然后我说靠腰完了。阿骚说怎么可能？我最喜欢吃寿喜烧了，应该是没胃口才对。是我会想要取得那个平衡，只是因为我不希望那个两个人都没有吃，然后就会觉得哇靠，那还另外一边没有吃饱，会有那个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阿骚说真的不好意思的话就搂派就好。屁啦，你不要在那边屁啦，白痴哦。谁要搂派还不好说呢，究竟是你们还是我呢？余力支持动物是什么啦？那好吧，我们一起好了。大家都有福利，好不好？我们要为大家谋福利。总之呢，真的感谢那个做图的人耶，好可爱哦！那个图现在真的是突击的那个电脑桌面。听说这里有福利，福利熊福利，这里没有福利啦，没有福利啊！啊，福利是指那个啦，那个之后去吃寿喜烧的时候，我们全员要肉派。啊，不然这样好了，既然你们都来了，那我们再一次好了，我们再一次5分钟吧。我刚刚看到你们说什么，原来突击不讲话也是个美女呢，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我现在应该也还是啊。你们还好吗？为什么？刚刚有发生什么事情吗？怎么你们全部都倒在地上了？快醒醒！我觉得如果是从荧幕出来的话，还蛮不错的耶。或者是你们可以那个等一下，最后5分钟的时候，你们可以试着那个类似像是你们把手戳进荧幕里面，就是碰到我的脸的那种感觉吗？可以，不是手吗？你如果可以破在推特上面的话，不管什么都可以啊。不要追着那个会晃动的东西哦，你可以看着我就好，看着我，看着我的眼睛应该就没事了吧？可以把聊天室和效果关掉，只留突击在荧幕上吗？刷我好了。5、4、3、2、1。12点了，我们下次直播见啦！晚安，明天加油哦，拜拜。